你觉得公司是管你的作品管得多，还是管你的身材管得多？管我作品嘛，因为我身材确实也管不太住。所以你是可以随便吃的人。就是我该控制我会控制，然后但是我很讨厌公司管我。有一次很尴尬的是，出差就结束之后大家回酒店，然后他就说龙哥那个晚上就别吃了啊，减肥啊。我说好的好的好的。然后到晚上实在是顶不住了，然后我就点外卖了。其实点了也无所谓，因为大家都不知道嘛。然后我有一个外卖红包群，就是每次点外卖我会把红包发到那个群里。然后那天呢我就发错了，我就把这红包发到了公司群里。Oh my god！ 全公司都知道我昨天晚上吃夜宵了，很尴尬。后来他们说你了吗？他们说了，说龙哥，哎，昨天晚上吃的不错哦。你刚刚说公司在作品上也说你。因为我是写歌的嘛，对啊、然后我习惯性给公司 demo 之后，我的那个老板他永远会说一句话，就是再改，就他每次都让我改。那你也真的有尝试过曾经，比如说发一句话是表达说那个我不想改这样的，有吗？我有一回就是他又在群里说了一个什么，然后我就想表达我的不屑，然后我就发了一个问号。因为问号是那种我想很轻松、很轻蔑那种感觉，我就大概这个意思。结果我问号发错了，我发了一个感叹号，我就特别难受， OK 啊，因为感叹号就不帅了。就是原本我是要很轻蔑的，但感叹号就变成我很用力，对，我就变成那撤回啊，但撤回也不对，撤回代表我在乎他。对，哎，对，我不能让他觉得我在乎他。后来呢？所以我就是很毁，我就是变成一个感叹号。对方知道你这么用心吗？不知道，都是我内心的。就是你不会把自己的工作和生活完全裹到一起，是希望你自己还保留不是艺人身份的汪苏泷的对，生活。我会把它分得很开。露丝，你跟工作人员交流当中有这么多潜在的心思吗？没有，没有是吧？没有，我都是5个感叹号，5个问号起发。又来了，差不多。问号才帅哦，惊叹号不帅哦。惊叹号建议少用哦。我是5个感叹号起发，每次尽量，比如说啊，你今天这个工作结束了，你还要去这个工作，我就会5个问号。真的假的？然后他说确定是，对，然后再5个惊叹号。5个惊叹号，很无奈情况下我就会发省略号。哦，省略号是 OK 的，省略号省略号 OK 的，无语。你觉得问号帅？问号帅的，这只是一个点呢，一个点 OK 的，点很。你不觉得点的话就更不知道你在因为想什么？点它更小，所以它包含内容会更多。其实听我说，最厉害的是发句号，动不动发句号是高手，句号是高手。还没开始聊就结束。不想跟你聊。逗号也可以。逗号不错，代表我们的关系要 take a break。分隔号，分隔号分隔号就是代表你需要。我需要跟你的空间感。